庭轩，我毕业于东石高中，我今年统测考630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育达不论是导师或是其他工作人员都非常的热情有活力，这是我在其他补习班所没有见过的。鼓励学弟妹，如果想要跨考就赶紧下定决心，只要有决心绝对没有问题。我是曾静怡，我毕业于崇仁专校，我今年考了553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如果统测是一场耐力赛，那育达的老师们就是在美工时给予补给的支持者。然后现在我考完了，我也相信了，相信育达国科直达。我是许嘉欣，我毕业于华南高商，我今年统测考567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育达不仅提供很多学习的资源给我们，还有一位很关心、很照顾我们的班导师，让我专心学习。想要补习的学弟妹来育达就对了。我是陈庭荣，我毕业于嘉义嘉职，我今年统测考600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当你真心渴望追求某件事物的话，整个宇宙都会联合起来帮你完成。我是庄恩佳，我毕业于嘉义高工，我今年统测考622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统测这一年坚持是最重要的，学弟妹们你们一定要坚持住。我是蔡思贤，我毕业于嘉义高工，今年统测616，我在育达补习。学弟学妹，太难的不会考，所以放轻松就好，加油，拜拜。我是王佩文，我毕业于嘉义高商，那我今年统测考622，我在育达补习。统测并不困难，只要你坚持下去，就会是你的，加油，相信自己就对了。我是杨安然，毕业于国立嘉义高工，我今年统测考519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学弟妹们，高三这年会很辛苦，但是成功的果实会很甜美。我是张嘉华，我毕业于嘉义高工，我今年统测考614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做就对了，做什么像什么，学弟妹们加油。我是萧伯成，我毕业于嘉义高工电机科，我今年统测考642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我不是天才，但我是个努力的人才，只要相信自己，梦想就可以实现。相信自己，相信育达。我是黄晴玉，我毕业于嘉义高商国际贸易科，我今年统测考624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成功的人把握的是现在，规划的是未来，失败的人只会感叹时间的流逝。想成为哪种人，就看你如何运用时间。我是陈嘉玲，我毕业于嘉义高商国际贸易科，我今年统测考600分，我在育达补习。好好把握每分每秒，不要让分数从自己手中溜走。学弟妹们加油。宋权，王国正，邱德，邱德，当然也是博华姐啊，她非常照顾我们。嘉华班导师，虎哥，慧娟。最好笑的老师是数学课的陈弟老师。陈弟。最好笑，陈弟。陈弟，陈弟。宋权，没有。桑盖老师，建筑大哥。最帅的老师，建筑老师。陈义普，句句表。慧娟。有最美的吗？虎哥。好吧，那就虎哥吧。慧娟，慧娟，慧娟。啊，当然是我们的波花姐。波花班老师也是虎哥。慧娟，慧娟。